古装剧受到越来越多人的喜欢，剧中帅气的小伙、美丽的女子让人看起来十分养眼，很多当红女明星都扮过古装斗篷造型。下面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谁最美吧。杨幂一直是娱乐圈的带货女王，虽然现在事业暂时低迷，但是过不了多久一定会雨过天晴的。杨幂大大的眼睛，眼尾微调，高挺的鼻子使整张脸充满立体感，而杨幂最独特的气质则是性感中透出几分清冷。她身穿蓝色斗篷显得十分俊俏，仙气十足。不过这样美的她在古装斗篷美女中只能垫底。如果说拍红衣剧照哪家强，这是非迪丽热巴莫属。在白雪皑皑中穿一身大红非常的应景，宛若是化妆出来的。花千骨就不得不提花千骨的扮演者赵丽颖了。这部剧是赵丽颖的成名之作，颖宝用精湛的演技征服了观众。赵丽颖在剧中曾身穿深蓝色斗篷，看起来有一种七星的美感。看着这么美的小骨上仙，怎么能不动凡心呢？不过论穿斗篷最美的女星，那还得是神仙姐姐刘亦菲。她穿着蓝色斗篷抬头仰望的时候，真的就像化妆走出来的绝世美女，让人陶醉。大家决定呢？